活了100万次的猫。哦，这只猫咪活了100万次，那是很多很多很多次哦。活了100万次的猫，有一只100万年也不死的猫。其实，猫死了100万次，又活了100万次，是一只漂亮的虎斑猫。有100万个人宠爱过这只猫，有100万个人在这只猫死的时候哭了，可是猫连一次也没有哭过。有一回，猫是国王的猫，猫讨厌什么国王？国王爱打仗，总是发动战争。打仗时，国王把猫装进漂亮的篮子里，带在身边。有一天，猫被一支飞来的箭射死了。正打着仗，国王却抱着猫哭了起来。国王仗也不打了，回到了王宫，然后把猫埋进了王宫的院子里。有一回，猫是水手的猫，猫讨厌什么水手？水手带着猫走遍了全世界的大海和全世界的码头。有一天，猫从船上掉了下来，因为猫不会游泳，水手连忙用网把猫捞了上来，可猫还是淹死了。水手抱着像一块湿抹布似的猫，大声地哭起来，然后他把猫带到了远方一座港口城市，埋在了公园的树下。有一回，猫是马戏团魔术师的猫，猫讨厌什么马戏团？魔术师每天把猫装到一个箱子里，用锯子锯成2半，然后把完好无损的猫从箱子里抱出来，换来一片掌声。有一天，魔术师失手了，真的把猫锯成了2半。魔术师2手拎着2半的猫，大声地哭起来。这次谁也没有鼓掌。魔术师把猫埋到了马戏场的后面。有一回，猫是小偷的猫，猫讨厌什么小偷？小偷领着猫在漆黑的小镇上，像猫一样悄悄地转来转去。小偷只偷养狗的人家，趁着狗冲着猫叫的时候，小偷撬开保险箱。一天，猫被狗咬死了。小偷抱着猫和偷来的钻石，在夜晚的小镇上边走边哭，然后回到家里，把猫埋到了小院子里。有一回，猫是一个孤独老太太的猫，猫讨厌什么老太太？老太太每天抱着猫，从小窗户往外看，猫整天在老太太的腿上睡大觉。不久，猫老死了，摇摇晃晃的老太太抱着死了的猫，哭了一整天。老太太把猫埋到了院子的树底下。有一回，猫是一个小女孩的猫，猫讨厌什么小女孩？小女孩有时把猫背在背上玩，有时紧紧地搂着猫睡觉。她哭的时候还会用猫的后背来擦眼泪。有一天，猫被小女孩后背的带子勒死了。小女孩抱着她拉着脑袋的猫，哭了一整天。然后她把猫埋到了院子的树底下。猫已经不在乎死不死了。后来，猫不再是别人的猫了，成了一只野猫。猫头一次变成了自己的猫。猫太喜欢自己了。怎么说呢？漂亮的虎斑猫终于变成了漂亮的野猫。
不管是哪一只母猫，都想成为它的新娘。有的送条大鱼当礼物，有的献上新鲜的老鼠，有的送来了稀罕的草药，还有的去舔它那漂亮的虎斑纹。可猫却说：“哼，我可死过100万次呢，我才不吃这一套。”因为猫比谁都喜欢自己。只有一只猫，连看也不看它一眼，是一只美丽的白猫。猫走过去说：“我可死过100万次呢。”哦，白猫只说了这么一声。猫有点生气了，怎么说呢？因为它太喜欢自己了。第2天、第3天，它都走到白猫的身边，说：“哎，你连1次也没活完吧？”哦，白猫只说了这么一声。有一天，虎斑猫在白猫的面前一连翻了3个跟头，说：“我呀，还当过马戏团的猫呢。”哦，白猫只说了这么一声。哼，我呀，我死过100万次。说到一半的时候，他问白猫：“我可以待在你身边吗？”“好吧。”白猫说。就这样，它一直待在了白猫的身边。白猫生了好多可爱的小猫，猫再也不说：“哼，我呀，我死过100万次了。”这种话。猫喜欢白猫和小猫们，胜过喜欢自己。小猫们长大了，一个个走掉了，它们都成了漂亮的野猫啦。哦，白猫说，然后它的嗓子眼儿里发出了温柔的咕噜咕噜声。白猫慢慢的老了，猫对白猫更温柔了，嗓子眼儿里也发出了咕噜咕噜声。它多想和白猫永远的一起活下去呀！有一天，白猫静静地躺倒在猫的怀里，一动也不动了。猫抱着白猫，流下了大滴大滴的眼泪。它头一次哭了，从晚上哭到早上，又从早上哭到晚上，哭啊哭啊，猫哭了有100万次。早上、晚上，一天中午，猫的哭声停止了。猫静静的，一动不动的躺在了白猫的身边。猫再也没有活过来。The end.